之前对接那个甲方要求实在太多了，确实是，咱们得抓紧出方案了。走，了，各位，罗总好，罗总，罗总好，罗总好，来，罗总。 嗨，Hi, 小 baby，今天的你有点不一样啊。哇，今天的你也有点不一样。我哪有什么不一样？我感觉你浑身都在发着光，每个细胞都在唱着快乐的歌曲。 危险吗？就好像打通了任督二脉一样。你，是你，但又不是我，是我，但又不是我。我,是我但又不是。我。<laughs> 你是不是和嗯嗯嗯嗯嗯？嗯。嗯嗯 <laughs> 哎呀，不要这么八卦吧！不要这么八卦啊！做兄弟在心中，这种事你得分享啊，分享啊！分享啊！哦、想听？嗯、想听？你得跟我先分享一下，你跟曹雅怎么回事啊？我怎么感觉最近你老躲着她呀、嗯？我俩还能有啥事儿啊？就是想开了，还是做朋友吧，哦、兄弟，homie，做朋友，嗯、做兄弟，你信吗？ 我反正不信啊，你还不信我了？嗯，我浪里小白龙是不会为情所困的，嗯、我很快就会重出江湖，you know？一展男人的魅力，一展男人的风采。哎呀，展不展呢？反正是你的事儿，我展。走了。展了。拜拜。

喂，楼总，叫我什么？庄总，怎么了？不是说晚上一起吃饭吗？哎呦，实在不好意思，现在我还要回趟八二，回去整理一下东西，整理完了肯定要很晚。没事儿。原来八二是这样抱上牡丹公司大腿的。别别别，真，哎呀，你乖啦，你、嗯、亲一下，嗯。师傅。 哦，oh, 对了，老柯他们要跟他们一起吃饭，你要不要去啊？我就不去了吧，不想去。那咱俩就一起回班吧。师傅，我下班了，我先走了，你自己回去吧，啊，拜拜。